明这首音乐电视不仅用歌声，而且用绘画向我们描绘了一段人间的真情，但并不是所有的人都能够做到这一点的。下面这个短剧当中的油漆工老李也想学画画，可最后结果如何呢？生活当中更不例外。在下面这个故事中，我们就可以看到一位朴实真诚的母亲。她是一位很普通很平凡的农村大娘，没有过轰轰烈烈的业绩，甚至